好的，今天呢，请到了我平常的好朋友。为什么会有这集？就是因为我们之前录过那个烂旅伴啊，然后我就想要告诉大家好旅伴是怎么样的。因为我跟这群人呢一起旅行了大概5-6次，然后我们都没有吵架过，就是我们大概1年会出门一次，一定会出门一次哦。然后这个旅程大概4到5天吧，我们从来没有什么大吵或者是不爽对方，就是旅程是非常完美的。然后就想要跟大家讲一下，到底要怎么成为一个好旅伴。如果你的朋友很糟糕，你就让他来听这集。如果朋友是烂旅伴，直接转传给他，他说：“我觉得你要听一下这个。”这样，所以呢，今天呢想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们平常旅行的时候是怎么样培养这个默契的。然后呢，大家现在介绍一下自己，来，请。阮月娇，来自新北市永和的阮月娇，其实学的蛮像的。他就是在团体里扮演这个角色啊，就是搞笑的那个人，搞笑担当。你嘞，蚕宝宝杀手就是我。Andy Baby 怎么了？很问号。你讲出来不害臊哦。不会啊。好，我归正题，好，介绍完了。我们平常就是这样相处，就是很烦很吵，几乎没有停下来那种。我记得我们每次只要去一个旅行，一坐下来可以聊1个多小时，就没干嘛，都还没决定目的地就先聊1个小时，就开始聊，然后很吵，大家都不会停下来那种。但我觉得这也是旅行最好玩的地方，就是你不管你这个人多久没见，你们多久没相处，都可以聊天。我觉得这也是一个，我觉得我们4个都很会聊。那你们觉得怎么样才可以构成一个好旅伴的条件？不计较，做好很多计划。对，哦，对，你是那你嘞？非常随性，什么都好。对，我觉得都好，这件事情吃什么都可以，去哪里都可以，要走路要干嘛都可以，晒太阳也可以。没错。对，我觉得有些是很啰嗦，是那种我去哪我都不可以，请你在家，请你在，好凶哦，不准出去旅行哦，独旅。我觉得我们的那个水性是那种，我随便去哪一家店吃什么都好啊。对，因为大家也不太忌口，对不对？基本都吃啦。就算你有不吃的东西，你也有自己在这家店想办法找到吃的。对，就挑自己能吃的吃。哦，对，我们也不太挑食所以这个也是好旅伴的一个条件就是不挑食。因为我觉得挑食就很烦啊。如果假设这个人他说我不要吃日式，我不要吃意大利面，靠北人家吃什么？吃屎。脾气好差，你们脾气都好。其实我脾气蛮差的，就是什么都不要。因为一定会有那种什么都不要的人吧。就当仙女就好了，都不用吃。喝水，给他能量果冻就好了，吸一吸等我们。请他喝海水。我觉得还有景点也是，因为有的人是一定要逛街，或者是一定要看景，一定要看展，但我们好像是所有东西都可以看。我们好像不管那个景点。我们这次去绿岛，去那人文博物馆，我们4个人在那边很激动，我们在那边这个好笑怎么办？这个监狱他们好可怜，很投入其中。但有一个人他就怕热，他就自己先走出去，他会默默的离开，他也不会说你们快一点什么，他说他就这样默默自己飘走。对，我就先去1楼吹风。我觉得是因为我们就算今天没有这么喜欢这个行程，我们也不会觉得就是硬要生气，或是表现出来说我就是不喜欢这里。来都来了。对啊，但有些人可能就会觉得不行，你要包容我，我就是不想来，我不要。不扫兴吧？对，我们不扫兴，我们不会在旁边说好了吗？要走了吗？这个很无聊这样子都不会。也不无聊啊，因为我觉得每次都蛮好笑的。就算这个地方很无聊，我们也蛮好笑的。爬个礁岩跌倒也是可以开心很久啊，连在水里都可以在那边泼。我觉得这个才是好旅伴的一个条件，就是你明明知道这个点它有可能会是你不喜欢的点，但是因为大家都在玩，所以我们不要当那个扫兴的人。你就在旁边等一下，会多久？你一个景点玩1个小时就极限的吧？那你就忍一下。只是有可能玩到不回家。对呀，像是他们上次绿岛打水漂打了1个多小时，不知道要干嘛，叫不回来呢。我说要不要回家洗澡了呀？都没有人要理我。可是我也是让他们打，我还称赞他们来露营。就我觉得你要当一个可以接受大家都在做同一件事情很开心的时候，你也不要当那个什么生气的人。我们这个旅程，我们好像完全一点点吵架都没有要吵什么？对啊，没什么好吵的。所以我就觉得那种出去玩可以一直吵架的人是干嘛？就是我很好奇啊，一直发脾气的人是怎么了？我是也没遇过这样的。他没有算好吧？有一些人就会是按部就班，这个时间点要做什么就做什么。对，不然就是有些人想要当团宠，就想要大家向着他。就是耍废代表。
要被最喜欢，这样大家都要尊重他的意对见。怎样？他有500万，如果这个旅费都他出，那他怎么样？可以我帮他穿鞋。 OK 啊，OK， 那我没对啊，差。如果你没有这样，大家都是出钱来玩发疯哦。对，我觉得还有基于一个点是，我们会觉得大家都一起来了，然后我们都自己出钱，那就不要发脾气。因为每个人都有付钱啊。对，如果你今天是土豪，帮我付我也没关系啊。我真的你想去哪我都去哪，没关系。我们当伴游啊，对啊，陪你玩，都不下水没差哦。反正你都付钱嘛，你要我吃什么我就吃什么。你日式就日式，意大利面就意大利面对啊，假赛都没赛。他就会变吃食宝贝，吃食公主，从 AD 宝贝变吃屎公主。吃食宝贝。那你们觉得我们是怎么样培养旅行的默契？因为你们一开始其实是完全不认识的人，你们共同认识的人是谁？是我。对那你们怎么培养这个默契？我们算是硬凑出来的。对啊，一开被你始硬凑。我真的好爱硬凑我的朋友哦。好，是我的问题，因为我当初就觉得，如果这个 A 朋友也很好 ，B 朋友也很好，那凑在一起就会是大家都是好朋友。而且我记得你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第一天我就直接让你们聊天了，我就没有理你们，对不对？对，好像也没有介绍就直对啊接一起玩也没有，。但我们其实也没聊什么，就是一直拍照。我们还在挨啊。但蛮算自在，不会到真的很尴尬。我觉得你们刚好兴趣相投吧，一个喜欢被拍，一个喜欢拍啊。人家摆 pose， 然后说：“你帮我拍的很漂亮，那我们去那里拍好吗？”好，就拍。我想说，转头这2个人怎么不见了？对，然后因为我们2个是完全不拍照的，嗯然后我们就这样看着他们拍，第一次见面已经变 good friend 的了。我觉得也不错。对啊，所以我们那时候几乎没有什么磨合期还有介绍期，对不对？完全没有，就直接进入状况那就是因为你们都好相处啊，我才把你们凑在一起。而且我每次多凑新的人，我也没有要管你们说塞进来就塞进来。对，对啊，我没有管大家的意思。可是因为我觉得我的朋友本来就都是好相处的人。因为我自己很难相处，所以我的朋友都好相处。因为我很会控制大家，然后大家只要可以被控制，那就可以一起玩。我也不喜欢交不好相处的朋友。反正只要我觉得他会影响到这个群体的人，我就会直接把他踢出这个群体。我就直接删除这个群组。直接再创一个新的。我就是这种人，因为我就觉得出来玩你要当一个正常人。就是我也不需要你是一个很会排行程干嘛，可是你至少要是一个我们在旅途中，你不要那么讨人厌，动不动就要发脾气，那很烦你不觉得出来玩，你就算不开心，你给我假装开心哦。好凶我之前出去玩，就是唯一遇到最雷的一次，就是他是去代购的，哦。行程都不管，就只管代购，超不爽。所以你就一直陪买。对。然后呢，就本来要去迪士尼，然后呢，就因为他在买东西，我们就变得超晚才去，然后根本没有玩到什么东西，超不爽的。可是他不能自己去买吗？就本来说好大家一起走啊，然后结果他就一直买。那你没有放生他吗？后来有啊，后来就是我们总共几个啊，5个人去，然后3个去代购的。后来我跟我那个同事就说，我们明天自己去好了，不要管他们了，他们超讨厌。可是如果自己有工作就自己待着啊，你不要超影响烦的，别人。而且那时候我们是去跨年，然后就硬要跟屁跟哦，有气，我真的是唯一出去玩最不愉快的一次。好了，下次跨年跟我们一起去啊。没事啦。因为超讨厌我应该是我们里面最常有工作的人，但是我就会自己一个人躲起来有工作，就我也不会跟大家说你们等我还是干嘛。我就不懂为什么跨年，然后机票还比较贵，然后你只是要去代购而已，到底为什么？因为比较赚钱啊。并没有啊，可能比较他平常都会去啊，他还有日本的星巴克的会员卡。都吃星巴克，他每天都吃星巴克，很生气哦，真的很对，生气，真的有在气，真的很气耶。然后后来跨年，我就跟我同事，我们2个就一起去，而且他们真的超自私的啊，就是他们先回饭店，然后也不会想说问一下我们有没有吃什么东西，自己买好自己的就好了。哦，也不会多买。我觉得这个不行，也不会问不行他们就自己就在饭店，然后就自己买好吃的，然后我们2个就是自己离开那个迪士尼，然后我们就说，因为本来那天要去跨年。然后他们就说，就只是打来说，我们都已经买好吃的哦，你们自己看着办哦，什么之类的。后来我们2个就决定回去的路上，我们就说，我们等一下就回去就摆臭脸，摆给他们看。对，然后后来我们2个就自己去跨年，完全不想跟他们一起。超讨厌，不问很不行我们好像不会，就是我们如果会直接多买嘛，而且我们觉得如果这个人他现在在忙，我们一定会先准备一份他的食物，对不对？而且就算今天是假设我在忙，我想吃，我也会赶快说，那你们大家可以帮我买这个吗？
就是会互相体验到对方的行程。对啊，我觉得都一起出去了，然后你们只顾自己，那干嘛一起出来？你就自己出去就好了。对啊，啊，我知道了呀，因为我们都是那种付出型人格的款式的，我们是导游啊，你忘记了？我们是导游款的，因为我们喜欢替别人付出。例如说，我现在坐在这个一个什么冰店好了，拿汤匙的人就去拿汤匙，拿卫生纸的人就会去拿卫生纸，点餐的、付钱的，大家会各司其职。但是宝贝，每个人都会主动去做那个他可能不一定是他要做的，但是大家会主动去做那一件事情，所以也不会有这个问题。好了，出去还是多付出啦，不然你是没朋友，你就独旅啊。但是我觉得我们还有一个点很合，是因为我觉得我们完全不会起任何什么感情上的冲突，因为这一点我是真的觉得很重要。我一直跟很多异性恋的朋友们出去，大家真的很爱持镜。我跟你讲，女生真的好爱这个活动，就是穿衣服什么也要比。然后跟谁比较好也要比，那种你有看过这种群体吧？你可能也没在看啊。我是真的没在看。但是女生其实还蛮容易，就是不管是异性恋好了，男生也会。例如说，好，假设一群男生现在在烤肉，大家都有女朋友，大家就会想要展现谁比较厉害这种。然后女生可能下水比基尼也要比，真的会，正常的异性恋群体是会这样子的。可是因为我们全部都是不一样的人，我们吸引的族群完全不同，我们性向大不同。对，所以我们根本不会比，所以没有比较，也不会有那种我们需要比谁漂亮，因为我们根本吸引的族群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完全不可能会有吵架。但是你看哦，那种群体吵架，只要是那种情侣很多，或者是女生很多，出去就会那边三八，就会说那男生是不是看我？这种你知道就会很烦，而且尤其是我之前有听过那种。就是他们可能大家一起去酒吧，然后可能这个男生连续搭讪的这个群体里面的3个女生，后来他们就在一起不出门了。可以这样连续搭讪的吗？本来就有这种人呢、可是因为我们被搭讪不可能是同一种人、对，空间对，款式不一样，所以我们这辈子不会有任何重叠到的机会，所以我们也不会吵架。感情这种是完全不吵的。你不觉得很常那种假设情侣出门，然后大家就会你跟这个男生走太近，他也会不爽啊。如果你跟我男朋友太近，他也会不开心。可是因为我喜欢的是直男，你喜欢的是女生gay， 根本不好意思，为什么我是 gay？ 就算我男朋友跟你很好，我根本不会有感觉。我想说，就这样啊。对他不会有兴趣。对啊，而且就算你的女友跟我很好，你也不会生气啊，因为我绝对不可能喜欢你女友，我会觉得超莫名其妙。我想说，如果吃这个醋很诡异，所以我们就算真的带另外一半出门，也不会很可怕。因为我们不会 double 啊。我觉得这个也是那种很多他们假设如果2个 T 一起出门，或者是2个 gay、2个异性恋，超容易遇到这种问题。我之前有 gay 朋友，就2个 gay 一起出国，然后他们就是可能去一个酒吧 ，A gay 喜欢酒吧里面的一个男生，他觉得他长得很不错，然后就跟他聊天搭讪，然后那男的就跟他们一起喝酒嘛，就他从头到尾只看 B gay。他觉得 B gay 比较漂亮哦，这时候是不是就要生气了？然后 A gay 就觉得很不爽。然后回民宿的时候呢 ，A gay 就跟 B gay 说：“刚刚那个男的怎么都一直看你，没有看我？”然后就很生气，就觉得他是心情很差。然后 B gay 就觉得超无辜的。你看吧，是不是就有这种问题？我们这辈子不会有这种问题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 T 也看不上我，T 不会喜欢我这款的、有点难。对啊，可是你说真的，直男说真的要跟你怎么样，那一定不是我喜欢的款式。对。所以我们这辈子都不会有冲突我们不会有那种什么他看你不看我，撞不到菜。因为我就想说。赶快看，赶快去，赶快看，还会想说你要不要去住他民宿？我帮你清这个床位，明天早上帮你收行李。如果有机会，我帮你送走。等一下，真的吗？如果我们现在假设我们都单身，假设啦，但现在大家没单身嘛。假设我们现在都单身，如果真的遇到一个好机会，你会不会想说，我帮你收行李，我帮你送去啊？拜托，那时候去重庆，你们就是问我有没有遇到，有没有认识新的，再叫我出去。怎么要在饭店里？你没有遇到好看的吗？没有啊。对啊，其实他们甚至会叫我开交友软体，我想怎样？之前还有一次我们去泰国，然后我就说那酒吧小哥哥很帅，他说把他带回饭店啊，你自己一个人住什么的。我一直叫他去点酒，我说叫他来，只叫他来，叫 come on。所以我跟你讲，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不会吵架一个很和谐的很 important， 因为我们根本不影响彼此，就也不会有那种。哎呦，你比较好看，我比较好看什么的，那超无聊的。那你们有没有哪一次我们的旅行中，你们觉得印象最深刻的事？最近的话就是绿岛的这一次啊，
因为通常船票、车票什么都是我本人在订的，我就是一个 J 人。但因为我们这次就是有点小意外，可能因为光复箱的问题，所以车票不是那么好订，所以我就没办法一次订4张。所以我一下船的时候，叫他们全部都拿手机出来，我说来自己买，自己开始刷票。然后我就觉得哇，好感动哦，这些人就是很乖，很乖哦，你觉得我们很乖啊？说刷票就刷票，就没有坐一起，或者是班次不能没差，没有给我在那边刷贝兰的，因为我朋友就有人出去，就是他们一出门，然后就会有一个，他很像是一个残障的感觉，他就是手机也不拿出来导航，然后只会站在原地说，我们现在到底要去哪里？那我们接着要去哪？那我们现在要干嘛？然后就只有一个人在找，然后那个人在找的时候，他可能就也找到很烦，就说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那你要不要顺便帮忙看一下？然后他就说哦，我不知道，他就一直站在原地发呆。我们好像不会，我们就算不知道也会假装帮忙，我们会演假装帮忙 ，OK 一下，但其实不知道，但是绝对不会白目到说我不知道，对，我们会假装帮忙，站在原地很失礼，而且我觉得一直讲我不知道是蛮靠腰的，你到底是知道什么？对，你要不要去先回家？我就觉得大家都一起出来，那边一直不知道，回台湾，就是他零助力，你知道吗？没有任何的帮助。对啊，还有那种就已经出国玩了，你还一直接电话，一直讲电话的这种，然后问你要去哪，都可以，那你帮忙看下路，然后看老半天也看不懂到底在干嘛。哦，就是没有作用，对，零作用的没有投入在这个旅程中的感觉。你可以忙，但是忙一下就好了。对，或是我之前有遇到是出国，然后一直拍，看到什么就拍给朋友看，代购，对，就把你放在旁边。我觉得大家就是要尊重自己的旅伴，把这些旅伴当成我们在这个时间里面投入的时候就要很投入。对，你嘞？你印象最深刻？没有，我就顶多就是重庆吧。怎样？对我来说很挑战我觉得光岩降什么的，你说跳高？对啊，就是我觉得那时候是我要下去的时候，我很怕，对，但因为你们都在下面，我们也没有等你的意思，对，就是你们没有要理我意思，说好 ，OK， 那我自己下去。跟我们要去那个文化区吗？还干嘛？就是要走很多山路，走半小时。对，那时候走也不会觉得怎么要走那么久，还是怎样？我觉得我们很能走，是因为我们很能聊天吧，走得蛮快乐的。我们爬礁岩也聊很久，去哪里都可以聊很久，不知道那么多话可以讲，时间就可以过很快。对，不然就唱歌什么的，就是可以一直这样玩。对，我们也很爱唱歌，我们每一趟旅程边走路一定要边唱歌，不知道是哪来的毛病。然后就会有一个人点唱，然后其他人就会接唱。这个我觉得是一个习俗，我们从小到大都这样，很烦。或是这趟路程很久，可能要走20分钟，一出门来先去买吃的，然后买个吃的，边走边吃，然后再聊天，然后你觉得好像累了，我们就中间休息一下，没有一定赶着到下一个地方，就慢慢走去也可以。就我觉得我们会知道彼此的点就像我一定要喝燕麦拿铁，到哪都要燕麦拿铁，整个旅程没有燕麦拿铁我活不下去。然后走累他就叫车，好叫车嘛，水狗。对，我觉得是因为很懂彼此不爽的点吧。我印象最深刻是这次绿岛，你们这么给我喝醉哦。我没有醉，没有醉，其实大家都是清醒有意识的，只是很晕跟很嗨跟一直吐。就是这次我们去绿岛，是我们第一次喝这么多酒，因为他们平常就知道自己酒量差，小酒量，所以他们喝2杯就会回家了。但是因为我们这次刚好遇到一个很快的老板，酒吧我们那个网址放在底下可以去，我觉得老板人很好。然后呢，老板就一直请喝酒，我没想到他们给我喝嗨，我吓到，因为平常就是我自己知道我酒量很好这件事情，我就会尽量的我自己喝快一点，然后我自己喝醉，我们就赶快回家。但是他们这次喝到没办法回家，我当下的惶恐是请问2台摩托车我要怎么牵回去？我们离民宿了12分钟大家，然后大家倒的倒，吐的吐，头很痛的头很痛，我心想说怎么办？酒吧老板突然说：“我载你们回去呀，这样可以啦，小帮手帮你们骑车到门口。”那我就一直说。我真的很抱歉，我没想到他们会这样。因为我也只是一直在跟别人聊天啊。可是你已经骑不回去耶，你骑回去我们绝对出车祸。我那时候想说，这3个人边走回去边牵22分钟。我一定会想呼他们巴掌。所以后来那个人一提出说载你们回去，我说好，谢谢你。我说我真的很对不起。我说我不知道大家会这样，吓到。我还一直跟他们聊天，想说展现我的热情。我一个大 I 人在那边硬聊，想说赶快送我到那个地方，我要赶快走。我要笑死但蛮好玩的啦。对啊，因为其他桌就他们有请啊，就大家人都很好。我觉得去外岛就是很开心的是这个点。没错，就是大家会很热情。
你还没讲印象最深刻啊？就一样是这次啊，潜水啊，我克服了，玩得很开心。对，克服深潜，对。其实第一次深潜的时候，也只有前面比较害怕，后面其实都还好。这次就更放松，更放松。对，对啊，因为你第一次玩水都是跟我们一起。对，那我也是潜水，因为我的教练很帅，他一直握我的手，我有追踪教练 IG， 没有每个都要握手。他说他们的手就是会伸出来，他是要保护你的安全，不是真的对你有意思。他冬天是教滑雪的，他就一直抓，他说来小心啊。我觉得他应该喜欢女生，我不在乎，他在水里还是会牵我。而且我们还在那边说什么配对游戏，恋综配对。OK， 非常好，很好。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每次做任何事都很北蓝的原因啊，就是很好笑。但是我觉得我们也一起挑战蛮多次的，很多第一次不敢的东西。就你原本怕水，对，我怕水，对啊，我怕高。我们两个什么都不怕，所以我们一直逼大家跟我们做我们想做的事情。我怕水是因为我不会游泳。对啊，但是你后来也是尝试了 SUP，然后又深潜，还去自潜，还浮潜，一次什么钱都在。对，全试过了。可是我觉得这种旅伴比较好，就是不会因为害怕就啰嗦什么，我不想去什么的。我觉得真的不想去，我们可能也会找一个平衡的办法。我觉得这件事蛮棒的。我还有印象最深刻的是，因为我这次行程不是出意外嘛，然后我就要你们会先上岛1天，然后我会少1天，然后我就觉得哇蛮感人的，就是你们都没有生气耶。为什么要生气？因为有的人就会觉得你为什么4天没有完整参与。然后我们想的是要如何把他们浓缩成3对，天，就会变成你也都玩得到。对，可是因为有很多人会觉得你干嘛要来影响我们的行程或者什么，可是你们完全没生气，我就觉得蛮感人的。你都去环岛了，我要说什么呢？你都在赶车赶成这样，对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是不一样的。有些人会觉得你应该要推掉所有重要的事，然后来配合我，可是你们却没有这样子。然后我就觉得好，那我也不要造成你们困扰，什么票我就自己买，赶快弄一弄这样子。我就觉得是因为这种互相配合的状态，所以才可以一直旅行那么多次。我觉得如果你想要拥有这么好的朋友，拥有这么好的旅伴，我觉得前提是你自己也是要一个好的人，就是你不要一直想要求别人，你自己又不做，那你就会被讨厌，然后人家也不会喜欢你。我觉得很多时候是因为你自己一直希望别人来配合你，所以你才会一直遇不到好的人。如果是我们主动先付出，跟我们主动先配合，那你就会遇到很好的朋友啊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我们就是都有那个心啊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，就是大家会要互相体谅，当一个好的人，你就会遇到好的人。OK， 拜拜，拜拜。